婚礼前夕，我在纪清的电脑上发现了一张表格，里面写满了与他恋爱过的女孩的信息。我的那栏写着安分守己，适合结婚，而他的初恋那栏写着你是飞鸟，当骄傲的飞向远方。他说他不会娶她，因为当他的妻子必须得操持3餐，相夫教子，伺候公婆，他舍不得。我没吵也没闹。第二天回了趟电视台，纪清不知道我也有一张表格，是调任非洲做战地记者的申请表。我真正爱的人还在那里，我要去把他找回来。你要回去当战地记者。上午电视台里蓦然爆出了一声惊呼，我递过调任的申请表，是我想回刚果金常驻。小聂台长半晌说不出话，你很适合做战地记者。3年前大家都有目共睹，但是现在你才刚准备结婚，人都还在休婚假，去那么危险的地方，你老公能同意吗？我沉默一瞬，不结了。什么？在台长震惊的眼神里，我坚定地说，这婚我不结了。昨天纪清去采买喜糖，让我把他电脑上的品类清单发给他。我点开了那份叫结婚计划的表格，却发现里面是他的恋爱记录，6个女孩，每个都详细记录了身高、外貌等信息。我的那份排在第1页，姓名叶兰，家庭情况无父无母，社会关系简单，性格贤妻良母型，安分守己，无上进心，备注会做家务，能繁育后代。最后他标黄了几个字，适合结婚。心在瞬间下坠，停顿了几秒。我继续往后翻，其他几个女孩也都有类似的评价，奢靡铺张不考虑，生活习惯懒惰不考虑，有个弟弟不考虑。但最后一张表格除了姓名和照片，空空如也，只有备注一行写着你是飞鸟，当骄傲的飞向远方。他叫乔宁。我记起在确定宾客名单时，纪清对这个名字有些犹豫，反复几次加上又删除。我问他原因，他说对方正在环游世界，可能不会特意回来。原来是初恋啊。纪清的微信还在电脑上挂着，我找到了乔宁，他们的聊天记录删得很干净，但他的最新一条朋友圈写着可恶，我爱的人要结婚了，我要去打爆他婚车的车轴抢婚。纪清在下面回抢也没用，我不会娶你。呜呜，好啊，你这回找到真爱了是吧？说什么呢？算了，就你家那种封建的家庭，嫁给你就得伺候你们一家子，我才不要呢。我的征途是星辰大海。我知道，所以我娶了他们想让我娶的人，我也舍不得你做这些。舍不得这个词从纪清的口里说出来，还真是稀奇。我和纪清是相亲认识的，他年轻有为，是3甲医院最年轻的副主任医师，外形也英俊，但因为有一对传统难缠的父母，一直没能结婚。他们控制欲极强，又要求媳乖巧温顺，眼里有活，会伺候人。我第一次和纪清回家时，他母亲便端来一盆水，让我为他洗脚，但我愿意忍受这些，因为看到纪清的第一眼，我就想，为了这张脸，让我做什么都行。我们恋爱了2年，他父母对我非常满意，而他渐渐习惯了永远干净整洁的家，永远备好的热汤热菜，永远熨烫笔挺的衣服，但态度却一直不咸不淡。直到他今年生日，我想亲手为他做一个蛋糕，结果烤箱在预热时爆炸了。他赶到医院时，看到我的胳膊上全是玻璃碎片，才第一次有些失态，慌乱地捧住了我的脸，声音颤抖：“你不用为我做这些的，不做也可以的。”可即便如此，他也从未说过舍不得。后来他向我求了婚，我原以为他大概是出于一点真情，愿意和我走下去，但没想到他只是为了遂父母的愿。乔宁是他珍惜到宁愿放手的人。看到他们对话的那一刻，我就想这段关系该结束了。他做戏给他的父母看，我做戏给自己看，但演得再好，也终究是戏。从电视台回到家，我从书柜深处翻出了几个相机包，但是我深埋起来的旧日记忆，相机外壳的触感都已经变得陌生，电池也早已干涸。等待做充电的时间里，我把储存卡插进了电脑，打开了那些尘封已久的照片。第1张是在街头等待分发霍乱药片的黑人妇女，第2张是不及枪高的5岁儿童兵，第3张是住在破碎帐篷里的北京5省难民。硝烟和尘土的味道穿越了时空，心像被一双利爪抓紧了。我仰倒在椅背上，平缓着飙升的心率，有些自嘲的笑笑。也不知道要是纪清看到这些东西，还会不会在我的备注栏里写下安分守己4个字。正想着，手机震动了2下，是他的信息，他发了个餐厅的位置。我才突然想起，他晚上请了伴娘伴郎们一起小聚，我没什么亲友，所以他们都是纪清的朋友。不过我清楚，这只是个宴请的借口，因为今天乔宁回国了。我到餐厅时，他们已经点完菜了。纪清隔壁坐着乔宁，没有我的位置，而乔宁看到我，饶有趣味地打量了一番，然后指挥我：“你去搬个椅子，随便坐吧。”我坐到了离他们最遥远的位置。期间，纪清只是淡然地看着一切，一句话也没说。有人发问：“巧巧，我们还以为这次你不会回来呢，开什么玩笑？这可是阿青结婚，我就是爬也得爬回来，看看他到底找了什么货色。”几个人交换着意味深长的眼神。那倒也是，你们俩关系可不一般。之后，他们便开始问乔宁一路上的见闻。等菜上来时，他已经讲完了在地中海钓黄鳍金枪鱼，在葡萄牙徒步朝圣之路，在澳大利亚攀爬乌鲁鲁巨石的故事。那些人眼睛都在发光。巧巧，你可是个女孩，居然敢去那么多地方。我可不是那种眼里只有柴米油盐老公孩子的女人。勇敢的人先享受世界喽。酒酣耳热间，他是人群的焦点，而纪清坐在他旁边，很少插话，只是时不时偏头看他的眼神，渐渐温柔的要滴出水来。我默默喝完了半盅白酒，舌根辣得发苦，觉得一切都索然无味。乔宁已经讲到了他最近在埃及和骗子周旋的故事，他突然转头问纪清：“你想知道阿拉伯语的亲爱的怎么说吗？”纪清一顿，摇了摇头：“我教你呀。”乔宁歪倒在他的肩上，对着他的耳朵吹了一口气，哈比比。纪清无奈地将他扶正，耳垂变成了粉红色。“你坐好，你快跟我学呀。”禁不住乔宁闹，他叹了口气，认命地开口：“哈比比 ，bingo， 没错，你就是我的哈比比。”他眼睛一转，突然又看向我：“你去过非洲吗？”有人立刻嗤笑：“你看他像吗？还非洲，出省都少吧？”连纪清都面带讥讽，摇了摇头。乔宁眯了眯眼睛，一脸胜利的表情：“那倒也是，我问错人了，问他呀，应该问附近哪个菜市场的菜最便宜，哪个牌子的洁厕灵最好用才对。”桌上爆发出了一阵大笑，他转开头，又开始了下一个话题。我慢慢握紧了拳，我想我也有些醉了，否则怎么会因为这种拙劣的挑衅而感到愤怒呢？我去过，我轻声说，餐桌上的声音小了几分。乔宁歪了歪头，什么？我去过非洲？他脸上闪过一丝惊愕，但又很快不屑。哎呦，没必要这么虚荣吧？没去过就没去过喽，撒谎可不好，很容易被拆穿的。我没有撒谎，那你说说，你去了哪里？肯尼亚、摩洛哥，难道是南非？他昂着头，像是笃定我答不上来。我盯着他，刚果金，空气突然安静了。哪里？刚果金在啥地方？喝多了吧？这种事都吹得出来，哈哈，哪个正常人会去那里？又穷又乱的地方，心里的火又旺了一些。那里除了我，还有很多人呢。无国界医生、维和部队、援建工程队，难道大家都不是正常人？我不仅去过，我还在那里待了1整年。我见过他们为了矿产资源打仗，去过埃博拉治疗中心，和联合国工作人员一起分发救济粮食。我还中弹了呢，场面一片死寂，所有人都张大了嘴。还有，我摇晃着手里的酒杯，地中海没有黄鳍金枪鱼，因为他们更喜欢热带海域。朝圣之路也不在葡萄牙，是从法国到西班牙。乌鲁鲁巨石更是在
早在19年就已经禁止刊登。我眯起眼睛，乔宁撒谎可不好，很容易被拆穿的。他的脸色瞬间惨白，众人疑惑又茫然的视线在我们之间扫来扫去。乔宁疼得起身，色厉内荏，他一个没爹没妈的东西，怎么可能去过那些地方？是他在撒谎。我杵着腮帮子笑。那你把照片给大家看看呗，去了那么多地方，总得拍几张照片吧？我不会没有吧？他越发慌乱，转向季青，阿青，你老婆怎么回事？今天不是我的接风宴吗？你怎么让他这样欺负我呀？算了，既然那么不欢迎我，那我走好了。说着，他抹了抹眼睛，竟跑了出去，场面顿时骚乱。其他人都急得推季青，快去追呀！大晚上的跑丢了怎么办？季青脸色黑了，狠狠瞪了我一眼，疾步走了出去。其他人也纷纷离席。嫂子，我们就先走了。有人压低声音，他怎么有脸这样针对巧巧的？难道不知道自己才是鸠占鹊巢的那个吗？善妒呗。乔宁又漂亮又有见识，他有什么？他为难巧巧，最后还不是她老公去哄，可真蠢。他们讥诮着走远。偌大的包厢，顷刻间只剩下我一个人。我无声的嗤笑一声，又给自己倒了一盅酒，仰头而尽。其实乔宁没说错，我确实没去过那些地方，但之所以知道他在撒谎，是因为我妈。我也不是天生就没爹没妈的，她是个国际新闻记者，后来开始常驻战区。那个年代，女人到国外工作，男人在家乡养育孩子，简直是件大逆不道的事。邻居总嘲讽我，你妈不要你了。我捏起拳头揍他们，凶狠的捍卫作为孩子的尊严，却只会被更无情的嘲笑。小时候想见他一次很难，但他常常会寄来带着世界各地邮戳的信件，事无巨细的写他在当地的生活，附上照片。我童年最快乐的事就是坐在爸爸膝上听他读信，然后在心里勾勒出那个意气风发的女记者形象。他说，兰兰，大多数女人的世界很小，但真实的世界很大。等你长大了，你要亲自来看看，见多识广，才能知道自己要的是什么。他是我的眼睛，在连书都没看过几本的年纪，我就通过他对世界惊鸿一瞥。但在我5岁那年，他因公殉职了，因为揭露了科索沃战争中军队屠杀平民的事件而遇害。报社只找回了他的相机，里面除了他誓死保护的珍贵影像资料，还有一张不知道什么时候拍的我的照片。那时我还不太理解什么是遇害，但那些以前就喜欢在我家门口嚼舌根的人都幸灾乐祸。看到没？太爱抛头露面的女人是没有好下场的。之后我便没了妈妈，却一直记着她的劝诫，去亲自看，亲自记录这个世界，你才知道自己要的是什么。今天下午我翻出来的相机里，成色最老最斑驳的那台就是她的。热意越发上脑，我头晕目眩，将脸埋进了掌中。妈，我好想你。第二天早晨，我是被头痛唤醒的，撕开眼皮，猛了好一阵，才意识到头顶是家里的天花板。昨天都不知道是怎么回来的，起身去倒了杯温水。纪青坐在客厅里，面色阴沉。你就是这么当女主人的吗？根本不想理会他。我转身走向书房，然而桌上空无一物。我沙哑着嗓音问：我的相机呢？我给乔宁了。我猛地转身，他暴毙一声：不是你让他多拍2张照片的吗？大脑艰难地理解着从纪青口里说出的哪个字。他竟然把我妈的相机给了乔宁。我突然就砸了水杯，揪住他的领子：你怎么敢动我的相机？你怎么敢？纪青被吓了一大跳。乔宁现在在哪儿？叶兰，松手！他在哪儿？我歇斯底里地撕扯着他的衣领。昨天晚上喝下的酒，此刻全都从眼睛里争先恐后地涌了出来。纪青突然怔住了，在云安大酒店，房号1103。我推开他，夺门而出，开着车杀到酒店。我直接奔上11楼，狠狠踹门，滚出来。过了一会儿，乔宁怒气冲冲开门，你大清早的发什么疯？我冲了进去，果然相机就放在房间的电视柜上。我拿起便要走，却被乔宁扯住。这是纪青送我的东西，你凭什么拿回去？我转身一巴掌抽在了他的脸上。这是我的东西，你凭什么拿来？他被我打懵了，半晌才尖叫：你敢打我？他撕扯上来，又哭又恼：你这个贱女人，你已经抢走了他的人，现在连他给我的东西也要抢走吗？扭打间，脆弱的相机带被乔宁扯断，他抓过机身，狠狠往地上一砸，一声巨响，我的头脑瞬间空白。那台相机就这样在我面前碎成了几瓣。乔宁眼里是残忍的得意，我得不到的东西你也别想得到。海啸般的绝望和愤怒袭来，我揪住乔宁的头，用尽了毕生力气往墙上撞，只一下他就流了血。他惨叫：救命啊！杀人了！酒店房门被人猛地拉开，纪青冲了进来。他看到乔宁的惨状，目眦欲裂，将我压到墙边。叶兰，你疯了！乔宁在背后颤颤巍巍地摸着自己的额头，腿抖得站不稳。阿青，我好害怕！我推开他，跪在地上，颤着双手，徒劳地把那些碎片拼在一起。指尖被玻璃划破了也不在乎，可是怎么拼都不对。纪青一把抓过我的手，你冷静点，都碎了，拼不起来的。我剧烈一抖，无声的泪如雨下。他咬着牙，不就是台破相机，重新买一台不就好了？你至于疯成这样吗？我咬破了嘴唇，血腥味溢满口腔。一台破相机，这是我妈唯一的遗物。她却说这不过就是一台破相机。我抬头，难以抑制滔天的恨意，猛地扇了纪青一巴掌，指尖的血蹭在了他的脸上。纪青，你滚，你滚！在他惊骇的目光里，我脱下手上的订婚戒指，狠狠掷进垃圾桶。我搬空了我的东西，回了老家去看妈妈。在墓碑前一坐就是一整天，期间纪青给我打了无数个电话，我没接，把他拉黑了。有时我会觉得无地自容。要是妈妈看到我这几年的样子，会不会觉得很失望？我辜负了她的期待，没有长成一个骄傲、勇敢、坚强的人，反而在一个不值得的男人身边蹉跎了3年。第3天，我照例去墓园，却突然在墓碑旁看到了一个出乎意料的东西，那是一盆天堂鸟，心脏开始狂跳。这是妈妈喜欢的花，是谁来过？我转身跑到墓园办公室询问，他们告诉我，每过几个月都会有人送来，然后给了我一个地址，心里有一个答案，但我却不敢信。循着地址，我找到了一家花店，从店主口中得知，大概3年前，他接到了一个订单，希望能每3个月到戴秋云女士的墓前放一盆天堂鸟，因为对方一次性给足了3年的费用，所以他印象很深。我的心几乎要从嗓子眼里飞出来。你们知道这人是谁吗？店主翻了翻记录，他姓纪，纪成先生，但是我们已经很久联系不上他了。有一段时间供应出了点问题，我们想问问能不能送别的花，但他一直没有回复。您认识他吗？店主抬头看我，表情却突然慌了。女士，您还好吗？我揉了揉酸胀的眼，摆摆手，我没事，没事。店主很善解人意，他递来一包纸巾，又给我泡了杯花茶，便转身去醒花了。我在店里平静了许久，最后挑了一束小雏菊，准备离开，要付款时，店主突然叫住了我，这束花不用付了。我有些茫然，他露出了回忆的神情。女士，我想起来，季先生那时还说，以后可能会有人来问这笔订单，如果他是一个人来的，就请送他一束花，告诉他往前走，星光会照亮前路。那天我在妈妈墓前哭得很失态，我没想到他会以这种方式出现在我身边，更没想到到现在我居然还要靠他来安慰他。究竟是做了怎样的心理准备，才会给店主留下了这句话？只有我明白，如果他是一个人来的意思是他已经不在我身边了。同事在傍晚给我打来电话，小聂，机票定在了下周，这次的人身保险受益人你打算填谁？你老公吗？我摇了摇头，
请帮我填无国界医生组织。无国界医生，怎么会想着填这个？我吸了吸鼻子，因为他是个无国界医生啊。摇摇晃晃地走出墓园门，我看到了一个意料之外的身影，是纪清。他胡子拉碴，有些憔悴，看到我没说话，只是递过了一个盒子，里面躺着一台相机，和妈妈那台是同型号。原来那台实在修不起来了。我们沉默的对视，我不知道他怎么找到我的，更不知道他又是从哪里找来了这台94年发售的相机。但我珍视的东西已经碎了，就算再找一台一模一样的来，又有什么意义？他看我不接，有些疲惫地按了按脑袋，跟我回去吧，下周就要婚礼了，请帖已经发出去了。再闹就没法收场了。我觉得讽刺，在你看来是我在闹吗？他叹了一口气，拉住了我的手。叶兰，我知道你是因为爱我才这样，觉得我偏心他，把你的东西给了他，但那是因为他非要你赔礼道歉。我看那台相机很老旧了，才给他的，让他别再闹你当着那么多人的面让他难堪，我总不能不管。我突然就对眼前的人产生了一丝怜悯。纪清，我不爱你呀。他愣了愣，又冷下脸，别嘴硬了。你如果不爱我，为什么总是用这种眼神看我？我轻笑，抽回手，贪恋地摸了摸他的脸，真可惜呀，以后就再也见不到这张脸了。像是突然意识到什么，他脸色骤变。然而他的手机突然响了，是乔宁打来的电话。他犹豫了几秒，还是接了。对面语气失魂落魄：阿青，我要走了，这次给你添麻烦了，对不起，我只是实在没法不嫉妒他。乔乔，你在哪？你别来了，你去找他吧，他才是你未来要相伴一生的人。纪清急的声音都变了。乔宁，电话挂断了。纪清把东西一把塞进我怀里，转头狂奔。我看着消失在街道尽头的身影，冷笑，扬手把相机扔进了垃圾桶里。我也快走了，没用的东西就不必带了吧。接下来1周，我忙得不可开交，锻炼身体，熟悉语言，确定选题，联系当地向导。期间纪清换着号码给我发短信：叶兰，你那天是什么意思？我们是不是还有些话要谈？那天的事，我带乔宁向你道歉，你现在在哪里？我一条也没有回复过。离开的前一天，他又问：明天就是婚礼了，你会来的吧？我掰断了电话卡，拖着行李箱，义无反顾地前往机场。晨光射入舷窗时，飞机起飞了，从北京前往刚果金首都金沙萨，没有直达航班，要在开罗转机，全程将近20个小时，足够我重温旧梦。我戴上了空姐发的眼罩，轻轻呢喃：启程，我要回来了，我真的好想你。我第一次遇到启程是在戈马的难民营，那时刚果金东部的局势非常混乱，武装分子们因为抢占矿产资源、种族矛盾等等原因，袭击各个村庄，数十万人被迫离开家园，前往大城市避难。我到达难民营时，几个医生正在给一个小女孩看病，她因为遭遇爆炸，耳朵里卡进了一颗小石头，小女孩一直挣扎，让医生们也不敢轻易动手掏取。于是有人高喊了一声“记”，一个亚洲男人走了过来，他检查完情况后，竟从白大褂里掏出了几张纸牌，当场变起了魔术。小女孩被吸引住了，于是旁边的医生立刻动手。当那颗石头当啷一声掉进铁盘时，男人手里的纸牌也消失了，取之而代的是一株非洲锦。小女孩眼睛瞪得滚圆，开始扒她的袖子，但最终什么也没有找到。于是她开心的拍掌，扯着父母的衣摆大叫。那个男人把花递给了小女孩，又将拼命感谢的大人们送出了医疗帐篷。我抬起相机拍下了这奇特的一幕，快门声让他转过头看到我，有些惊讶，用法语问：这里的亚洲面孔可不多见，你是从哪里来的？我说中国。他一脸惊喜，切换回了中文，告诉我他叫启程，是目前驻扎在戈马的无国界医生。想到刚才的场景，我问你从哪里找到的花？毕竟花这种东西在难民营不太常见。他有些小得意，我种了很多，你要看看吗？我跟着去了他的宿舍，发现他用捡来的泡沫箱、塑料瓶、碎瓦片造出了一小片花园，有刚才见到的非洲锦，还有白子莲、热带兰、刚果杜鹃。我很困惑，你为什么会种这些？他把腿搭在了桌上，语气理所当然，因为花能让人开心啊。我只感到纳闷，他却笑了。我知道你在想什么，你觉得食物、饮用水、药品对于他们来说更为迫切，而花而不是，对吗？我点了点头。他说，在这里，所有的一切都在逼着人遗忘美好，但开心能让人记起自己还活着，还值得去期待些什么。有期待就有希望。他唇角扬起，朝我眨了眨眼。所以花也很重要。心底的弦被轻轻拨动了一下。我看着这个过分乐观热情又散漫不羁的男人，一时竟有些挪不开视线。整个难民营只有我和启程2个中国人，所以我们成了天然的同盟。与第一印象有些不同，启程对于工作其实极度认真，他为我提供了大量详细的伤亡情况、物资短缺情况，而我将这些数字和故事汇成报道传播出去。我的第一篇报道就为当地争取到了一批近1000吨的食物捐助。当时启程发现了难民营里异常的艾滋死亡率，我们一直在分发抗癌药物，但他们还是一群又一群的死了，这不合理，除非他们根本没有吃药。我翻看着那些患者的记录，说那我去查一查。我到处走访，最终发现不止抗癌药物，几乎所有分发的免费药都流向了黑市。药贩子们只需要用一袋发霉的玉米粉就能换取那些救命的药片，因为那可以成为难民和家人们接下来1个月的口粮。报道发出后，在国际媒体引起了轩然大波，联合国世界粮食署迅速调配了物资，援助车队到达的那天，营地里出现了从未有过的欢呼声。我们帮忙分发着救济粮，忙得满头大汗，心里却无比欣慰。将最后一袋土豆递给一个怀抱婴儿的母亲后，启程和我倒在了卡车边上，他转头看向我，笑意点亮了整个面庞，衬得那张英俊的脸更加熠熠生辉。叶兰，谢谢你，谢我什么？在你来之前，我只能眼睁睁地看着他们陷在困境里，能做的事很少，但现在我从你身上看到了我的意义，你让世界看到了他们和我们。我在那一刻心如肋骨，几乎无法正常呼吸，慌乱地拨弄鬓边的头发，试图遮住自己逐渐通红的耳根。从那之后，我们飞快地熟悉了起来。启程很受欢迎，他医术精湛，在关键时刻极为靠谱，同时又很风趣，总是把其他人逗得哈哈大笑。我很喜欢和他待在一起，有他在的场合，连我的采访对象都愿意多说2句。一天，我跟着他给营区喷洒防治霍乱的药水，突然一声求救声从空置的帐篷里传来，掀开门帘，一个男人正压在一个女孩身上，撕扯着她的衣服。我瞬间冷了脸，冲过去推开他，他怒骂着，挥起了拳头。启程一把将我拉至身后，举起胸前的公牌，如果不想以后没人给你看病，你最好马上离开。男人看着上面的红色十字，骂骂咧咧地提上裤子逃了出去。我们把女孩带到了难民署办公室，请他们帮忙重新安置到其他的帐篷里。等做完一切，启程拍了拍我的肩，别难过，你已经做得很好了。我一怔，我没有难过。难民营同样也总是半生暴力犯罪，这是我早就知道的事。但他歪了歪头，可你看上去就是很难过。我愣住了，抬手摸了摸自己的脸，他忽然笑了，伸手用力捏住我的脸颊。一个人的心情可不是只会写在脸上，他像是找到了新的乐趣。之后我们每次见面，他都要观察几秒。
然后说今天心情不错，或者是谁惹你生气了。我无奈又好笑，忍不住问你到底是怎么看出来的？他把手枕在脑后，我有个弟弟，你们在某些方面有些相似，都喜欢把情绪藏在心里。提到家人，我沉默了。你在这里，家里人不担心你吗？他平淡的摇了摇头。我们断绝关系了。为什么？我有些震惊，因为我不愿意听他们的话，他们的控制欲很可怕，从小就逼着我做这做那，敢反驳一句就是一顿毒打。我听他们的学了医，进了医院，但他们还不满足，逼着我继续努力往上爬，出人头地，给他们挣面子。我不想这样下去了，我只想做纯粹的事。无国界医生回归了医生的本质，救死扶伤，我很喜欢。他叹了一口气，哎，这么说来，我还有些对不起我弟。小时候我不服管，他们就生了他，以防我要是废了，他们还有小号可以重来。我跑出来后，他就被逼上了我的老路。虽然他很听话，但我知道他也很压抑。我听说他后来和一个很跳脱的女孩恋爱了，但也被他们搅散了。我第一次听他提到家人，没想到却如此令人唏嘘。我们相顾无言了一会儿，他问：“那你呢？你怎么会来这里做战地记者？你的家人不担心吗？”